来看一下，根据了日本共同社的报道指出，岸田文雄哦，打算要在五月份去造访韩国，现在似乎想要修补一下日韩之间的关系哦。不过，大陆的驻日本大使有批评哦，之前这个日本不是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论点吗？这个是既荒谬又危险，将会把日本人民带入火坑。对，这个因为这个讲话呢是以前的安倍，安倍那时候他是下任了以后才讲的，对啊。那所以他们在任的时候呢都不敢讲这些话，而且现在的日本的在任的现任的官员呢他们也都不太敢讲这些话啊，那只是说啊引用啊，或者说是有些这个国会议员来讲这些话，那所以呢他们也是非常非常小心的。尤其现在啊，北京有一个新的招式啊，他说要打琉球牌哦啊，因为琉球他也要搞独立啊，因为琉球的地位啊本来就是并不是非常明确的啊，那日本是不是真的是用占领的方式呢？还是说琉球它本身有它自己独立的这个国格呢？像这些问题呢、啊，都是非常复杂的。那可是以往呢，北京根本没有去介入这个事情。可是现在因为日本跟美国啊走得越来越近了，那所以呢，北京现在开始在考虑了啊，当然还没有出手，只是说在考虑，说看看是不是要来打这个琉球牌，因为要支持琉球，要跟日本来脱离，因为这里头在琉球内部，他们这个问题是还吵得蛮热的啊。那所以呢，现在那日本我倒觉得说他好像比较低调一点了哦，哎，因为以往的你说这个什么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啊，什么这些事儿，现在好像都并不是那么容易听得到了啊，所以说现在日本呢，他可能我的感觉呢是说他只做而他不说了啊，意思就是他跟美国的这个关系啊，可能还是在美国的压力之下，还必须要更进一步的加强。尤其呢，现在日本呢还跟韩国开始要和好了啊，因为现在这个尹锡悦啊，他也觉得说要对日本呢、啊、没有那么样的强势，或者是没有那么样的要去算旧账。那所以说现在变成美日韩这个这个三角关系啊，那这个可能就已经会造成对于整个东北亚的这个安全啊会有很大的影响。我们首先来看到，这4月26号的时候，美韩有共同发布了华盛顿宣言，要新设一个美韩核磋商小组。大家都知道，尹锡悦到美国去跟这个总统拜登见了面哦。同时呢，这当中有特别提到，北韩如果动用核武攻击美方或是盟友南韩的话，华府就会回以核武反击，到时候就会迎来所谓的金正恩政权末日。好，这个是美国总统拜登的说法。4月27号的时候呢，美国太平洋的空军司令加码表示哦，未来你可能会看到美军的轰炸机定期在朝鲜半岛跟周边地区行动，甚至还可能会降落在朝鲜半岛上。好，另外呢，尹锡悦他其实有到这个美国哈佛大学发表演说的时候，他还有特别提到，南韩如果真的下定决心要发展核武的话，那么不得了的，技术最长只需要1年就能够完成核武装。同时呢，也有问到说，美韩强化美韩核武吓阻是否会导致中韩关系的紧张。这个时候呢，尹锡悦他的态度也蛮强硬的哦。他批评哦，其实包含身为安理会常任理事国的中国跟俄罗斯经常持反对意见。另外，他也有特别提到，他认为其实中国大陆应该要负起蛮多的责任的。好，针对了这个包含了美国太平洋空军司令的说法，还有针对尹锡悦的说法，我们来看到这个金正恩的妹妹金宇镇哦，直接也是口出。这个有态度蛮强硬，他直接说这个拜登你是糟老头，根本就是一派胡言啦。他说敌人如果越在朝鲜半岛出动更多的核战略资产跟核演习的话，北韩行使的自卫权也会跟这个地方成为正比。他说北韩的核力量可以用于先发制人等等其他的任务。好，他批评拜登是糟老头，批评尹锡悦呢是个虚而不实，对于这个华盛顿宣言感恩戴德的没出息的人类。好，另外北韩的官媒朝中社有特别说，美韩执着对平壤发动反核战争，北韩势必要加强他们的军事威慑力哦。南韩总统尹锡悦过度屈从美国，就让南韩变成美国的核战火药库。我想问一下董哥的是，你怎么样看目前哦，南北韩好像似乎针对这个情势哦，又因为双方之间的发言互呛了，情势又再度的升高。没有错啊，这就是美国在全世界所布下的这些招数。那你可以看到，就是俄乌战争他们要中国大陆负责，中国大陆说
战争不是我去发起，我也没去守死，通通没有，为什么最后是我负责？就变成那个，现在欧洲和美国这些国家，包括南韩都认为说，你应该去，俄罗斯是你的好朋友，你应该去劝他，那他里面的东西非常复杂，你们这些让北约东扩的人，一直去扩张，要来对付俄罗斯，引起他的不满，发动了战争，那什么现在是要我负责？那我们也可以看到朝鲜的情况是一样，美国过去的态度就他希望整个朝鲜半岛无核化，因为全世界拥有核武的国家只有9个啊，那他不希望再有这个。可是美国嘴巴这样讲，可是他还是去帮澳洲给他核子潜艇啊，对不对？要帮他建造啊，让澳洲去背弃法国，所以法国很气啊，说怎么可以让我们已经跟你签约了，你怎么可以违约呢？那这是一个国际上很丢脸了。但是韩国呢，从尹锡悦上任以后，他就非常表态的，他就完全亲美国就很那个。最近韩国有一个影展啊，这个影展叫全州，全部的全，全州国际电影展在韩国是非常大的。那有一个纪录片的导演，他前阵子就访问了文在寅那文在寅其实卸任以后不太愿意去讲政治，因为韩国知道，韩国卸任的总统几乎都被抓去关了。那文在寅是自己很好，觉得说我当然我不愿意去跟前面的总统，因为跟后面的总统，因为后面总统都把前任抓去关，有这样的例子太多，每一例都有嘛。那后来这个纪录片的导演就访问他说，那你觉得尹锡悦做什么？他说尹锡悦做了，他非常不认同他说我们过去的努力我们跟北韩已经消弭了很多尖锐的对立，那今天尹锡悦来摆出这种态度，让人家你让韩国更危险嘛？那大家记得金正恩跟文在寅，他们两个曾经在38度线握手言和，然后文在寅跟金正恩讲说：“哎呀，我什么时候可以进入北韩啊？”金正恩说：“你现在就可以啊！”就拉了他的手，两个人就走进去北韩了。大家记得那一幕嘛？那时候全世界很多人看得很感动就说南北韩，你看。看到金小胖那么俏皮，然后看到文在寅也希望这里成为一个和平的地区。其实大家都在做努力。文在寅说：“我的努力，我现在看到整个韩国就要崩塌了，我心中充满了希望。”这部片子在韩国是纪录片很受欢迎。现在正在那他大概5月中会到院线片去演。那时候这个导演这个纪录片导演他想说不晓得这种会不会受欢迎，他也没钱，他就去募款。结果募到多少钱？他2-3天他就募到37倍的钱。韩国老百姓说：“你去访问尹锡悦，要问他这些问题。”所以你就可以看到，现在的去访问文在寅，你要问他这些问题。那文在寅，因为他那时候做这么多努力，他觉得非常失望。那你今天再看到尹锡悦这些动作，老实讲，让人家看不起。怎么看不起我们可以看到，其实美国总统拜登他那时候。因为他延续川普的路线，他怕人家讲他对这些过去的共产国家太软弱，包括俄国，包括北韩，包括中国大陆，他就一直摆出很强硬的，那强硬就变成是一个穷兵黩武穷兵黩武，这是美国的精工企业里面的一环，就是我鼓励别人去打仗啊，别人就要跟我买武器啊，买武器这些金主商在选举时候就赞助我，所以美国是用别人的尸体。来虚构他的民主，可是他的民主也是很假的民主了。